我去，这个月电费给我直接干到800。直到我发现好龟龟的小秘密。这个才100多。我俩区别在于，我回家第一件事赶紧把门窗关紧。他说到家不要着急把门窗关上，先把空调打开，让冷风流动10分钟，将热气和空气里的污染物全都排出去，再关窗。我一拿起遥控，直接调到16度。他说大漏特漏，先打开制冷模式，调到26度，风力开到最大，长按制冷键5秒，隐藏的省电标志，这不就出来了？吹出来的风比你家隔壁套房还要凉。想要更冷的，你就把扇叶调至向上吹，房间立马下降2个度。要是再加一个风扇，你就原地已经南极了。这样开空调，1天1度电，不仅省电，还不用心疼钱包，终于可以和电费刺客说拜拜了。